网友大家好，我是包明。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英国宣布即将开始培训乌克兰的空军飞行员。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相关信息可以搜索一下乌克兰战争。5月15号，英国首相苏纳克会见了来访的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宣布向乌克兰提供战斗机飞行员的培训。与此同时呢，英国援助给乌克兰的风暴阴影隐身巡航导弹已经在乌克兰战场上投入了实战使用。英国虽然不在欧洲大陆上，但是对欧洲的事情有强烈的参与欲。英国对欧洲大陆政策的核心就是一个字：搅，绝不能让欧洲大陆出现一个统一而强大的核心，再把英国边缘化。自古以来，英国宁可付出很大的代价，也一定要在欧洲大陆上制造分裂和混乱。比如说查理一世，他挑起了英国与法国、西班牙的宗教战争。因为战争开销太大嘛，查理一世就强迫议会征收新的税款，结果呢引发了英国的内战。查理一世战败以后，居然被议会砍了脑袋。到了21世纪的今天，英国的欧洲政策本质上并没有发生什么改变。比如说这次的乌克兰战争，英国是率先向乌克兰提供主战坦克的国家，开了乌克兰军队装备西方先进坦克的先河。这也迫使美国和德国先后表态，向乌克兰提供自己的先进坦克。虽然英国提供的坦克只有14辆，但英军自己也不过才168辆挑战者2主战坦克，一下子拿出这么多来给乌克兰呢，也算得上是相当的破费了。风暴阴影巡航导弹的价格就更贵了，这种导弹一枚就需要79万5千英镑，折合人民币是693万。英军自己也总共才装备了700到1000枚左右。虽然具体的援助的数量还不清楚，但拿出这么贵的导弹来提供给乌克兰，可见英国坚决干涉欧洲事务、制造欧洲动荡和混乱的决心有多大。英国首相苏纳克提出要为乌克兰提供飞行员的培训，其目的同样也是要让乌克兰继续完成代理人的任务。目前，英国空军手中的主力战机是台风战斗机，还拥有一部分狂风对地攻击机，这些战机目前都没有提供给乌克兰。按照美国一些人的想法，要力求促成向乌克兰提供 F-16战斗机。从军事技术的角度来说呢，西方国家向乌克兰提供 F-16战斗机是比较合理的，因为这种战斗机的价格低廉，数量很庞大，对机场等地面保障的要求相对较低，而且所能够使用的弹药的种类也比较多。它的空战格斗的性能呢还非常出色，比英军手头上的这2种战斗机都要强。既然英国没有 F-16，那他拿什么来教乌克兰人呢？事实上，教不教乌克兰人怎么开 F-16并不是主要的。英国人的目的是要带一个头，不能让西方国家援助乌克兰的热情减下去了。最近一段时间，由于俄罗斯乌克兰战线已经稳定下来，虽然双方的空中力量仍然在发挥作用，但是西方向乌克兰提供 F-16战斗机的呼声越来越弱了。美国政府忙于处理自己的国债的上限问题，对军事援助乌克兰的意识也顾不上。这样下去，乌克兰政府失去战争资源，就会被迫要考虑同俄罗斯和谈的问题。那这也是英国所不愿意看到的。在这个节骨眼上，英国站出来接待泽连斯基，宣布向他提供军事援助，就是给其他的北约国家，甚至包括美国，要打个样子，让他们在军援乌克兰的问题上继续采取行动。英国的行动有没有效果当然有就在英国政府表态后没几天，法国总统马克龙就公开表示，乌克兰战争呢让俄罗斯逐步成了中国的附庸，这引发了俄罗斯政府的不满马克龙还表示乌克兰可以在法国空军的战斗机上进行训练，没有任何障碍。可以看出英国的这个政治表态已经初步的起到了作用。下面那就是其他的欧洲国家纷纷表态跟进而美国可能会在某个恰当的时候站出来把对乌克兰航空装备援助的事情再一次提上议事日程。所以说呢，英国政府的这一举动称得上是4两拨千斤，用少量的武器弹药，甚至仅仅是一点训练服务的承诺，就瓦解了乌克兰和平的希望。这与历史上大英帝国在欧洲的做派何其相似。英国现在面临的形势呢，和当年的大英帝国已经完全不同了。那个时候，英国的经济和军事力量都相当的强大，只要找到机会把欧洲搞乱了，英国就可以谋求一场战争的胜利，通过勒索资金和土地，就能够继续壮大英国的国力。但如今大英帝国早已日薄西山，哪怕是把欧洲大陆搞乱了，也对英国没有丝毫的好处。
更何况英国在脱离欧盟以后，自己的经济受到了沉重的打击。英国政府不思悔改，继续把宝贵的资源用在制造矛盾上，如此损人不利己，只能加快英国衰落的进程。好，这期话题我们就评论到这里。